所有的结构感都是橡皮，这个橡皮久了以后它就会老化，老化之后就会硬掉啦，或者是慢慢松脱，没有满1年哦，方向机那个左右的那个拉杆就松了，松了以后会造成什么？很多人会开车会加油，就是不会保养，不要笑，你也是这样，大量白烟，这个时候车啊离大修不远了。好，今天一样是要来为大家讲解一些驾驶的小技巧，一样是让新手看的啊。我们每个人开车到达目的地就会停车，停车有学问哦。通常现在因为整个都会区啊，大部分停车会在地下室或是停车场。那在地下室的时候啊，因为它比较拥挤，所以有可能会发生像这2台前后，它这边会有这个轮胎的这种挡板。这个是以防你爆冲，或是油门踩太多，或是没有注意到后方，而去撞在这台车的车尾。你看这台车，这是我们的公务车 Casting， 我们不是每次都这样停，我们是刻意塞这个画面哈。你看它的右后轮已经几乎要骑上去了。虽然台湾人停车的习惯大部分是车尾进车位，所以你后轮啊，你这样长时间这样停啊，尤其是你要很多天才会开到这台车的话。我们知道车体悬吊附近有很多结构感，悬吊通常它只会避震上下，它不会避震前后。前后靠什么？这些连杆和结构感，不管你怎么悬吊，都会有这种东西。那因为还好它是后轮，如果台湾人习惯停车是车头进去的话，更麻烦，因为前轮还关系到转向，转向你有很多一样是结构感，包含了方向机柱的那个舵杆。全部都在前面，还有引擎在前面，所以前面会比较重。所以建议大家停车的时候要像这样子，你停好再往前一点，让轮胎和这个挡板保持一个距离。你想想看嘛，假设你的脚长时间这样靠的，就这样靠的，靠一个晚上，你会不会扭到？一定扭到。车也是一样，所有的结构感都是橡皮，这个橡皮久了以后它就会老化，老化之后就会硬掉啦，或者是慢慢松脱，或者是整个掉了。那这个时候就造成什么？底盘硬就这样来了。另外还有一个啊，这是我们办公室下面哈，你看这台车过去，这个一定是公务车啊，它就直接这样子空就过去。这是5公分高的这个减速板，另外还有一种3公分的。这个大楼啊，它装这种5公分的啊，包含我的员工啊，只要过这个啊，都全油门的，全油门就会造成什么？这台车就是受害者，没有满1年哦，方向机那个左右的那个拉杆就松了，松了以后会造成什么？你在过任何很小的坑洞的时候，你就听到那个扣的声音。你本来以为会是底盘的结构感坏了，结果不是，是那个方向机柱那2根横杆坏掉了，松脱了，所以才会有那个声音。你知道这个如果是过保换那个要多贵吗？然后包含了所有底盘的结构感啊，如果你有常坐计程车，计程车就会发生这个问题，因为很多问讲大哥为了要赶时间啊，要抢生意，所以他在开车过程中，第一个不会闪坑洞，第二个停车可能都乱停，要赶着去吃饭。包含过这种减速板的时候，他都不会减速的。2、3年啊，车底盘都是声音，或者是你如果周遭的朋友，你上他的车，如果发现底盘的叽呱呱一堆怪声音的时候，你就会说，你这个车是10年还是8年？结果他的车来2年。那我们现在来到户外啊，这个是户外一个停车场，我们来介绍下个阶段。首先，如果你的车子比较新世代或者配备比较好，会有360度环景的。360度环景的操作基本上我们不介绍，因为每一个车厂每一个产品会不一样。但是我们以这台车为例哈，这台是 Casting， 你会看到就是它360度照射在右后方最明显，它的误差很大。你没有看这台白色的实线和这边有一个断差，有没有看到这个地方？其实这个啊。大部分的车厂，你可以回去做保养的时候，请他帮你做细部的调整，这个很重要哦。因为停车虚线啊，如果你设定的好的话，我举个简单的例子啊，如果我要停到非常的正哈，我现在先倒车啊，这个红色这条就是对准线，你如果可以对准到，好，差不多嘛，这个白线，照理说
你的车是停得非常完整的。中晚下次看有没有完整，有没有很正啊？如果没有很正，这台车是垃圾的。算正吗？啊，还蛮正的，非常正，对不对？那表示 casting 的这个360度这是 OK 的，所以你只要调整什么？调整这个啊，我们把车门关起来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得很清楚？其实这个啊，等于是右边后视镜下面那个 CCD 稍微往外调一点就好。其实原厂都有这个工具哦，你可以要求你买车的业代，请他做这个调整啊。譬如说你现在这样，你把用手机嘛。哦，把这个断差你想要调整的地方什么，把它拍起来。这个地方你把它拍起来，然后给业代看，请他帮你做细部的微调，这个很简单，一下就调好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下车。我说这一集是给新手看的，老手不用看了。哦 ，Casting 的这块是铁的，好重。这台 Casting 跑2万多公里了，很多人会开车会加油，就是不会保养。不要笑，你也是这样。我们打开引擎盖啊，我们通常引擎本体的部分呢，会检测的一个地方，大概就是机油量。机油量像这一台车，它是橘色，有的是黄色，有的是橘色。这个机油油尺把它拉起来之后，卫生纸把它擦掉，擦掉之后呢，再把它放回去，放回去再拉起来一次。通常油尺下面会有一个上跟下线的刻度，你如果发现你的机油量是在上下刻度中间，基本上你就不用担心了。有一些比较高阶的车款，在你的手机 App 或是在荧幕内的资讯主机就可以看到机油的容量了，那它就没有机油油尺。这第一个，第二个，刹车油壶通常都长是那种类似那种白色半透明状的油壶，所以你肉眼在白天或是晚上在停车场，你用手机的手电筒稍微照一下，就可以知道刹车油容量够不够。第三个就是雨刷水，雨刷水通常都是蓝色的。雨刷水的添加呢，你没有办法透过肉眼去看到它的容量，你只要反正刷雨刷、喷雨刷水，发现没有水了，就从这边添加。再来一个就是水箱水，这最重要的，你要养成一个习惯，不管冷车或热车的时候，都不要去开主水箱水，就这个，它都会有警语告诉你有一个下面在滚的这个画面，然后告诉你一个叉叉手不要去碰这边。你要添加水箱水，通常都会有一个副水箱。副水箱在这里，这个就副水箱，有没有？这边有 F 和 L 中间，就表示你现在的水箱水容量是够的。你大概就检查这些就好了。如果你的车有定时回原厂保养，新手1个月打开一次引擎盖，早上出门的时候看一下有没有猫，冬天有没有猫躲在里面睡觉，因为很温暖。以及稍微检查一下你的爱车的状况。人我们有心脏在跳，有血管。车辆也是一样，有所有的水道和油道都是帮助散热，甚至包含了润滑。说到这个部分哦，还有一个很好的检测方法。你通常停车的时候，你把车停好，你的引擎室的下方的地板就大概在这个位置。如果你发现啊，你的车已经有一点年纪了，那你常常出门回家，久了，你发现地板会有一个黑色的油渍。就表示什么？你的引擎在漏油了，应该是所有的油封或是螺丝，又或者是其他的油底壳的垫片稍微渗油了，这个时候就要回原厂去保养、去更换了。然后我们人也会吃东西嘛，我们会喝水嘛，所以我们会排泄嘛。车也是一样，车要加汽油，让你的车会动，所以呢，它排出来的东西就是这个，你的排气管。你只要发现你的车冒白烟，就表示什么？水跑到燃烧室里面去燃烧，尤其是大量白烟，这个时候车啊离大修不远了。如果冒蓝烟，代表什么？代表了你的机油在垫片也好，或者是那个活塞环、气缸壁、活塞中间有空隙的，所以机油压力过大，喷了一点点到燃烧室里面去燃烧，所以车会冒蓝烟。那冒黑烟是什么？柴油车，你的车该清积碳了。啊，所以定时的透过一些简单的检查，你就可以知道你的爱车目前的状况。不要老是依赖保养厂，因为保养厂只是长时间回去一次。那中间我觉得，不管是引擎也好，甚至包含了这个轮胎，通常我们轮胎的胎压在 B 柱上都会有一个贴纸。如果你在这边找不到，另外一个地方一定会有油箱盖。通常在油箱盖内侧也会有一个贴纸。
那 casting 它是在 B 柱上，我记得 Škoda 好像都是在这里，然后去找到你轮胎正常的胎压。那因为我们通常90%的车子啊，都是前置引擎前轮驱动，然后再加上前轮转向，所以1个月做一次。我现在讲的这个动作，把方向盘打左边，你去看你的胎纹正不正常。像这台车还非常正常啊，从内到外的胎纹的深度是差不多的，以及稍微寻一下轮胎上面有没有小钉子，如果有的话，回轮胎店请他帮你处理。然后一样打右边，再检查一下右边，这个也是一样啊。有时间1个礼拜或是半个月检查一次，看它的后方，你这样大概已经看到轮胎的一半了。然后另外再看这一边，有些轮胎啊，像这个还好啊。这上面这个小石头有没有？这个就是后方玻璃的杀手。那有时候如果可以的话，拿那个钥匙啊，稍微把它掏出来一下。我们现在上路了，这一段呢非常的短啊，主要是做一些宣导啊。首先，你在开车在马路上的时候啊，你要切记一个观念：每切换一次车道就是多一次危险，所以尽量维持在一个车道上。前面有车没有关系，你就跟着它走就好了，不要看到前面有车就切车道。然后再来就是你在开车的时候要小心的部分有几个，有新手，尤其是新手，右边要小心这种摩托车，尤其是外送。现在外送哦，都在红绿灯跟你输赢的，他用摩托车跟你的轿车输赢的，因为他要赶时间，他跑这趟单要赶快送达，然后去接下一趟单。尤其是在右转的时候，很多摩托车他看到你打右转灯了，他是直行，他还是想办法找那个缝，那一点点的缝隙里面去钻，让他钻过去直行。所以你看到现在大都会区很多十字路口都是轿车跟摩托车发生碰撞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摩托车在夏天最明显，因为我们车会排废气，它跟在你后面它会很热，所以它要尽量挤到前面待转区，或是摩托车停放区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它在钻的过程，你如果正好在切换车道，就很容易发生危险。你稍微让它一下，不到5秒钟、10秒钟，也许你要多等一个红绿灯也没有关系，红绿灯一个就60秒，可是却可以减少一次意外。另外一个就是左转，左转要注意的是行人。我们在试车常常讲后视镜连在 A 柱上，它就会增加车辆的左转视角。为什么不会讲右转视角？右侧的 A 柱离我们的视野很远，所以它的占比非常小。但是左侧不一样啊，它离我们很近啊。像这台 casting 它是分开的，就很好，它有一个三角窗很大。如果你开的车是轿车，然后又是后视镜连在 A 柱上的，这个时候你就要小心，就是你在左转的时候，一定要记得头稍微要摆一下，看看有没有这个死角造成那个行人在过马路，尤其小朋友他在过马路的时候，可能你会没有看到，摆一下5秒钟而已。那这些东西都是让你减少一些意外伤亡产生。你撞到一个行人，有可能你会遗憾一辈子。你右转撞到一台摩托车，会有金钱财产的损失。所以这些东西，从我刚刚讲地下的停车场，减速板慢5秒，红绿灯的时候让行人过去慢10秒，一个摩托车从你旁边过去，也许你让他一下也是慢10秒，你一天只慢个几十秒，不到1分钟回家，但是却可以大幅的降低你在行驶过程中造成的交通事故。这个都是希望从我们的新手开始做起，因为新手你是在马路上，我相信新手不会乱飙车啊，马路上新手也不会去当猴子。新手呢，你就是台湾交通环境的新血。那你开始开在台湾的马路上的时候呢，如果你能够带头做起，让我们的交通环境更友善，会礼让行人，然后提早打方向灯，而且遵守交通规则，慢慢的去影响你周遭的人，我相信台湾的环境一定会更好。